很多人在欢呼 AI 带来的效率革命，却没看透这背后的残酷真相。2026年，一场席卷全球的裁员潮正在发生，这不只是技术的进步，更是一场关于职业生存的终极博弈。数据不会骗人，2026年第一季度，全球科技行业裁员中有 20.4% 直接归因于 AI 技术的部署。从硅谷到亚洲，这不是演习，而是正在发生的职场大地震。当你在研究 OpenCloud 的养虾指南，试图让 AI 成为你的超强打工助手时，老板看到的却是 AI 能干掉你80%的活。工具的进化最终指向了工具使用者的消失。看懂这个逻辑，传统裁员是因为公司业绩不好，而 AI 裁员是因为公司效率太高。这不是周期性的阵痛，而是生产力关系的永久性重构。AI 正在成为职场中最冷静的职业杀手。社交媒体正在放大 AI 暴富的个案，推高全民焦虑。这种集体 FOMO 让企业盲目引入 AI 并进行象征性裁员，技术普惠变成了商业狂欢，而代价是普通人的生计。谁能活下来？ AI 擅长逻辑和计算，但它缺乏全局理解力、审美能力和独立判断力。系统架构、战略制定、商务谈判，这些才是你在算法时代最深的护城河。不要做 AI 的燃料，如果你只是在使用 AI， 你随时可能被替代。真正的安全感来自于成为 AI 工作流的架构师，掌握那20%的核心决策权，才是你的保命符。资本逻辑是冷酷的，当科技巨头宣布裁员，股价往往迎来上涨，因为资本市场在为人力成本的永久消失而欢呼。关注那些真正实现 AI 替代人力并提升毛利的底层标的。你以为在看新闻，其实在看未来10年的财富分配权。技术的进步不应以人的退场为代价。洞察逻辑是为了在浪潮中站稳脚跟。关注勇敢牛牛，我们用逻辑拆解时代。下期见。